你为什么不开心啊？我真的觉得这个世界很不公平。我跟我哥经常被欺负，被歧视。我们没有一份工作可以做得久。其实我哥是从内地来的。秘密。哥。喂，你没得事吧？没事了，医生叫我小心血压，别乱吃东西就好了。你喝死我了，你还晓得？他是我的救命恩人万子瑜，他是我哥张克。哎，你好。喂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是不是取错我名字？我一辈子都想是开心哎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谢谢你救了我咪咪。别客气，我刚才听菲菲说呢，你的故事很坎坷。其实我是个记者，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想帮你做个专访，听听你的故事。我想看三颗星变成五颗星的时候，中间是不是有那么多故事？什么三颗星五颗星啊？身份证的三颗星变五星旗啊！啊，我晓得了，没得问题，你尽管问，因为你救了我咪咪。你为什么不开心啊？我真的觉得这个世界很不公平。我跟我哥经常被欺负，被歧视。我们没有一份工作可以做得久。其实我哥是从内地来的。咪咪。哥。喂，你没得事吧？没事了，医生叫我小心血压，别乱吃东西就好了。你喝死我了，你还晓得？他是我的救命恩人万子瑜，他是我哥张克。哎，你好。喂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是不是取错我名字？我一辈子都想是开心哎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谢谢你救了我咪咪。别客气，我刚才听菲菲说呢，你的故事很坎坷。其实我是个记者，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想帮你做个专访，听听你的故事。我想看三颗星变成五颗星的时候，中间是不是有那么多故事？什么三颗星五颗星啊？身份证的三颗星变五星旗啊！啊，我晓得了，没得问题，你尽管问，因为你救了我咪咪。你为什么不开心啊？我真的觉得这个世界很不公平。我跟我哥经常被欺负，被歧视。我们没有一份工作可以做得久。其实我哥是从内地来的。咪咪。哥。喂，你没得事吧？没事了，医生叫我小心血压，别乱吃东西就好了。你喝死我了，你还晓得？他是我的救命恩人万子瑜，他是我哥张克。哎，你好。喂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是不是取错我名字？我一辈子都想是开心哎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谢谢你救了我咪咪。别客气，我刚才听菲菲说呢，你的故事很坎坷。其实我是个记者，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想帮你做个专访，听听你的故事。我想看三颗星变成五颗星的时候，中间是不是有那么多故事？什么三颗星五颗星啊？身份证的三颗星变五星旗啊！啊，我晓得了，没得问题，你尽管问，因为你救了我咪咪。你为什么不开心啊？我真的觉得这个世界很不公平。我跟我哥经常被欺负，被歧视。我们没有一份工作可以做得久。其实我哥是从内地来的。咪咪。哥。喂，你没得事吧？没事了，医生叫我小心血压，别乱吃东西就好了。你喝死我了，你还晓得？他是我的救命恩人万子瑜，他是我哥张克。哎，你好。喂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是不是取错我名字？我一辈子都想是开心哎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谢谢你救了我咪咪。别客气，我刚才听菲菲说呢，你的故事很坎坷。
其实我是个记者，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想帮你做个专访，听听你的故事。我想看三颗星变成五颗星的时候，中间是不是有那么多故事？什么三颗星五颗星啊？身份证的三颗星变五星旗啊！啊，我晓得了，没得问题，你尽管问，因为你救了我秘密。你为什么不开心啊？我真的觉得这个世界很不公平。我跟我哥经常被欺负，被歧视。我们没有一份工作可以做得久。其实我哥是从内地来的。秘密。哥。喂，你没事吧？没事了，医生叫我小心血压，别乱吃东西就好了。你喝死我了，你还晓得？他是。他是我的救命恩人万子瑜，他是我哥张克。哎，你好。喂，你知不知道，不知道是不是取错我名字，我一辈子都想是开心哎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谢谢你救了我秘密。别客气，我刚才听菲菲说呢，你的故事很坎坷。其实我是个记者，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想帮你做个专访，听听你的故事。我想看三颗星变成五颗星的时候，中间是不是有那么多故事。什么三颗星五颗星啊？身份证的三颗星变五星旗啊。啊，我晓得了，没得问题，你尽管问，因为你救了我秘密。你为什么不开心啊？我真的觉得这个世界很不公平。我跟我哥经常被欺负，被歧视。我们没有一份工作可以做得久。其实我哥是从内地来的。秘密。哥。喂，你没得事吧？没事了，医生叫我小心血压，别乱吃东西就好了。你喝死我了，你还晓得？他是。他是我的救命恩人万子瑜，他是我哥张克。哎，你好。喂，你知不知道，不知道是不是取错我名字，我一辈子都想是开心哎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谢谢你救了我秘密。别客气，我刚才听菲菲说呢，你的故事很坎坷。其实我是个记者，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想帮你做个专访，听听你的故事。我想看三颗星变成五颗星的时候，中间是不是有那么多故事。什么三颗星五颗星啊？身份证的三颗星变五星旗啊。啊，我晓得了，没得问题，你尽管问，因为你救了我秘密。你为什么不开心啊？我真的觉得这个世界很不公平。我跟我哥经常被欺负，被歧视。我们没有一份工作可以做得久。其实我哥是从内地来的。秘密。哥。喂，你没得事吧？没事了，医生叫我小心血压，别乱吃东西就好了。你喝死我了，你还晓得？他是。他是我的救命恩人万子瑜，他是我哥张克。哎，你好。喂，你知不知道，不知道是不是取错我名字，我一辈子都想是开心哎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谢谢你救了我秘密。别客气，我刚才听菲菲说呢，你的故事很坎坷。其实我是个记者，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想帮你做个专访，听听你的故事。我想看三颗星变成五颗星的时候，中间是不是有那么多故事。什么三颗星五颗星啊？身份证的三颗星变五星旗啊。啊，我晓得了，没得问题，你尽管问，因为你救了我秘密。你为什么不开心啊？我真的觉得这个世界很不公平。我跟我哥经常被欺负，被歧视。我们没有一份工作可以做得久。其实我哥是从内地来的。秘密。哥。喂，你没得事吧？没事了，医生叫我小心血压，别乱吃东西就好了。你喝死我了，你还晓得？
他是？他是我的救命恩人万子瑜，他是我哥张克。哎，你好，喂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是不是取错我名字？我一辈子都想开心哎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谢谢你救了我咪咪。别客气，我刚才听菲菲说呢，你的故事很坎坷。其实我是个记者，如果你不介意，我想帮你做个专访，听听你的故事。我想看三颗星变成五颗星的时候，中间是不是有那么多故事？什么三颗星五颗星啊？身份证的三颗星变五星旗啊！啊，我晓得了，没得问题，你尽管问，因为你救了我咪咪。